沈大学霸。沈大状元，来，快点求求我兴许还能放你一条生路。不乐意？你这个人，倒跟这破房子一样又臭又硬。少爷，芯片找到了。沈大天才，这就是你熬了3年研发出的核心芯片，不错不错。从今天起，这项专利归我们温氏了。那是我熬尽心血的成果，你们这是明抢！抢？在这江城，我温家愿意亲自来拿你的东西，就是给你脸了。再说了，你一个孤儿拿着这种东西也是浪费。把通知书还给我！最高学了不起，可惜本少爷最恨你们这种又穷又装的垃圾。不要！今天过后，江城再无沈家，烧死他！爸，你用命换来的荣耀，这块英雄战将的白匾，先借我一用，我一定替我们家讨回公道！这是状元啊！光天化日的怎么能有这种事情啊？沈清寒，九州国江氏高考状元本人，这模样还有这牌匾，天大的新闻啊！老王，快下来门口，机器架好，出声我顶着，快！我去，这是沈清寒，怎么成这样了？那是功勋牌匾，苍王军的英雄战将后代啊！到底是谁干的？查，往死里查！打状元就是打将士的脸。爸，我好像闯祸了。慌什么？天塌不下来。爸，你看，沈清寒他……爸，你说我要不要去道歉啊？爸，你打我干嘛？废物！你是我温海峰的儿子，你要跟泥腿子道歉，那是在打我的脸。你以为这点舆论是麻烦？恰恰相反，这是个机会。机会？爸，我们该怎么办？舆论是洪水，只能输不能堵。大众永远是愚昧的，他们同情的永远只是一个完美的受害者，而我们要做的就是把它变得不完美，让他身上沾满灰。喂，是我要你立刻进场扭转媒体舆论。第一步，搅浑水，质疑事件真实性，就说这事情背后肯定有反转。第二步，给他安排一个反面人设，迅速找一批老号伪装成他同学、邻居，就说他性格孤僻，为人阴沉，在学校就喜欢偷窃，喜欢攀比，还早恋。这次是想当小三被抓，被打活该。3，诛心，多找几个男的，就说都和他好过，而且价钱很便宜。记住，料要猛，要脏，要让所有同情他的人都觉得自己像个被耍的傻子。我要1个小时内全网反转。哎呀，我简直不敢相信，这怎么有这种状元呀？天啊，这是真的吗？那也太过分了，这也太可怕了，他们可真不是东西。等一下，大家先别急着站队，这事儿看着有点怪，不会是演的吧？我就是一中的，这个沈清寒在我们学校名声差得很，偷钱还偷化妆品。楼上说的是真的，我表妹跟他一个班，经常看到他进有钱人的车里，恶心死。我操，真的假的？高考状元是这种人？我住他家隔壁村，他做3是全村都知道的事儿。我看他就是摆明了就是演戏，博同情，想骗男人的同情心。搞了半天，肯定是个小丫头装可怜。我就说嘛，欺骗我们，消费大家的同情心，这种人就该被打死。不是这样的，这些带节奏的都是匿名的 ID。我是江视电视台的记者，我有我记者的职业生涯和人格担保。弹幕那些所谓的爆料是彻头彻尾的污蔑。我不久前因为采访高考状元，
去过沈清寒同学家，他家是一间村里的土房，唯一的电器是一个破旧的电水壶，日常果腹的就只有2个煮鸡蛋，因此他长期营养不良，在课堂上晕倒不止1次，每一次都是被老师同学送到学校旁边的江氏3甲医院输液。我去，我想起来了，林月记者曾经报道过很多起重大食品安全问题，是一个为人民发声的好记者。兄弟们，这样的好记者怎么会说假话？就说沈清寒是被冤枉的，之前那些李竹客、水军的，给我出来受死！欺负沈清寒的那群杂碎，简直颠倒黑白，买水军污蔑一个苍龙军的英雄战将后代，你们不得好死！哼，一个小小的记者而已，谁给他的胆子，敢站出来跟我作对？爸，现在怎么办？全完了，网上都在骂我们。慌什么？废物，娱乐而已，能反转1次就能反转第2次。王台长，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让他立刻马上给我闭嘴，否则你们电视台就没必要存在了。哎，林月呢？我怎么黑屏了？是被资本的力量搞下去了？我去，到底是谁？简直手段通天啊！怎么回事？信号怎么中断了？我不信他们真的能手眼通天，我不信所有人都害怕他们，我不信我的父亲用命换来的功勋章在这个地方换不到一点的公道。沈同学，你去哪儿？这些功勋章我不要，这块英雄战将的牌匾我也不要了。我要问问他们，能不能把我父亲的命还给我？他走的方向是苍龙3军的基地。九州国苍龙3军英雄战将之女，江城高考状元沈清寒在此请愿，江城文家勾结城主府，焚我祖屋，毁我王父勋章，还想置我于死地，请苍龙3军为我沈家主持公道。苍龙战神禁区，禁止靠近，赶紧离开！我不走。爸爸说，如果有一天家没了，就抱着这块匾来这里，这里有他的战友，有九州的脊梁。最后一次警告，立即离开！请苍龙3军为我沈家主持公道！哪个不长眼的敢闯苍龙战区的岗，再不退后，就地拿下！这女孩是遭了多少罪啊？这是苍龙绝密追思匾。小姑娘，你说这块匾跟你是什么关系？爸爸，这是我爸爸的。快送军师总院！不要伤爸爸的荣誉，我死也要护住。统领，这女孩重度烧伤，加上长期营养不良和器官衰竭，她能抱着匾走到这里，全靠惊人的意志力在硬撑。什么样的畜生能对战将之后下这种毒手？老子要活剐了他们！孩子，你到家了，有我们在，这天塌不下来。你父亲的荣耀绝不容宵小之辈任意玷污。这孩子要撑不住了，心率在急速下降。告诉我，大都督聂听亭在哪儿？立刻，马上！铁军，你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吗？谁给你的胆子闯进苍龙最高会议？让他说。铁军，我给你3分钟，3分钟说服我，说你为什么不惜触犯军法也要闯进来。如果理由不够，你自己马上滚去军事法庭。他
怎么会有这块白匾？它叫什么？匾的主人和它是什么关系？回答我！报告大都队，持匾人沈清寒，江城被夺走核心芯片的战将遗孤，排长的主人是他的父亲，我苍龙首任龙将沈天翼。我完全想不起这个人，这怎么可能？这块战将牌匾由九州战神殿直接颁发，直送各大都督本人亲启，再由我等亲手安排，动用全县内一切资源，确保英雄战将的血脉此生无忧。我苍龙自组建以来，共收到7道此类密令，7位护国英烈，7个家庭，他们的遗孀档案，我聂晴天都亲自过问，亲自存档，记得清清楚楚，一个字儿都不敢忘。可为什么我从未见过这一块绝38号牌匾？我的档案里更没有一个叫沈天仪的苍龙英烈。开门。给我接元老院龙魂首长钱老专线。大都督，现在是凌晨1点，钱老他恐怕已经睡了。执行命令。钱老，我是苍龙大都督聂成天。小聂，动用这条线。是边境线上又战云密布了吗？钱老，天还没塌，但是我想向您核实一个人，前任苍龙首任龙将沈天玉。你从哪里知道这个名字？快说！报告钱老，是他的女儿，一个叫沈清寒的孩子，拿着绝密38的英雄战将牌匾申冤，但他的名字不在我所熟知的7个绝密排长家庭中，档案完全缺失，所以才来问您。好，聂晴天，你给老子待在原地，封锁苍龙大本营，在我到之前，任何人不准离开一步。我明天一早的战机，不，命令空管清空全线，老子现在就起飞。传我大都督令，所有与会人员全体都有，收缴一切通讯设备。在钱老抵达前，谁敢泄露半个字，以叛国罪论处。是。钱老，东西。钱老，跟我来，我们去绝密室。钱老，我需要一个解释，沈天玉他到底是谁？为什么他的档案我整个苍龙系统都查不到半个字？为什么英雄战将的血脉会被温家那种无耻财阀逼到烈火焚身，退无可退？请您给这个九死一生的丫头一个解释。晴天，你说的对，我的确欠你们一个解释，因为那份关于沈天玉、关于他绝密38的终极档案，在核发英雄战将牌匾的当天被我亲手销毁。为什么？为什么要这么做？因为那个名字本该是九州战神殿永远的禁忌。你问我沈天玉是什么身份？那个混账，他是我九州苍龙100年以来最无可替代的天王缔造者，最锋利的国之利刃。可他也是一个胆敢抗拒最高指令，为了死守核心数据，视所有铁律如无物的疯子。疯子？我不明白，沈天玉到底是立了泼天功勋，还是犯了滔天大罪？如果他是罪人，您何必亲赐牌匾？如果他是功臣，又何至于让他的后代沦落至此？晴天，这件事要从20年前代号为铸剑的计划说起。作为高层，我听说过那个几乎耗尽了当时九州30%科研费用的神秘计划。那个年代，我们的领空就是一张破网，敌方的幽灵隐身战机像在自家后花园一样长驱直入我们的腹地。沈天玉就是那个计划里最妖孽的天才架构师，也是唯一的特级试飞员。那天，3架敌方原型机
从海域尽头突袭，锁定了我们的核心坐标。当时的指挥部上百号高级统领只能眼睁睁看着雷达上的亮点在我们的地盘上横冲直撞。我派出了李浩，那是当时最优秀的飞行员。可李浩回传的最后一句话是：报告，我跟不上他，他在我的领空里跳舞，我却连他的尾气都闻不到。那种屈辱，你能想象吗？而沈天玉，那个本该在实验室里修改代码的疯子，却在这个时候穿上了抗压服，直接闯入了塔台。钱老，如果我们能把天上那个打下来，他的残骸能不能通过逆向工程，让铸剑计划在一夜之间追平20年的差距？我当时所有的注意力都在雷达上，结果是下意识的就说出了那个让我悔恨一生的字：能。理论上能。那个傻小子在听到我那个能字之后站了3分钟。只因我一个轻飘飘的能字，他便鞠躬与我告别。报告钱老，03号机库核心样机玄鸟战机飞行员沈天玉未经许可擅自升空。擅自升空，就为了那个虚无缥缈的能字，用自己的命不惜违抗军规，去赌九州未来20年的国运。那个兔崽子，他升空之后，第一时间就接通了指挥中心。他在通讯频道里告诉了指挥中心所有人，他要用我们落后一代的玄鸟，在10000米高空之上正面击落它。用玄鸟去击落领先一个时代的第6代机甲原型机，但是他真的做到了。不可能！钱老，我也是开玄鸟的，它的每一个性能参数我都能刻进骨头里。它优秀，是我们的骄傲，可它面对的是领先我们整整一个时代的怪物呀！你说的都对，按照当时所有的作战条例和战术手册，这的确不可能。可那个小兔崽子，他用1场战斗就推翻了所有战术手册，在绝境中为国家开辟出一个全新的时代。一个时代！钱老，从10年前开始，我九州的空天指导思想发生了颠覆性的变革，从过去的单机为王转向极端强盗信息互联体系作战，难道说和他有关？那天沈天宇升空后，没有像无头苍蝇一样去追。警告：机体姿态异常，警告：失速临界。该死！李浩爬升，爬到你的极限高度18000不20000米。到了位置，什么都不要做，打开你所有的无源信号探测器，当一个天上的眼睛。疯了！20000米，让一架玄鸟原型机爬到那种地方，当一个被动接收信号的活靶子。哼，沈天玉自己才是真的疯了。这是什么战术？一个在高空当靶子，一个在下面画圈等死。那个海外暗黑势力的飞行员显然也像你这么想，他操作着幽灵战机，调转机头，直接朝着天域的座舱俯冲了下来。我懂了，这是沈天玉以自身做诱饵，让高空的李浩捕捉幽灵的隐身飞行数据，然后再通过加密数据链源源不断地传输给下方那个真正的猎人。没错。当那架幽灵以超音速俯冲，即将掠过天宇头顶时，他失败的命运就已经注定了。目标方位357，高度超负800，速度1.4马赫，航向锁定，数据已传输，火控已同步。天网，是天网！钱老，难道这就是我们如今最引以为傲的苍龙天网作战体系的原型？不错，他，沈天玉。竟然是九州现代空战体系的开创者 ！Fuck！ 这怎么可能？这怎么可能算得住我？抓到你了！我们赢了！太好了！赢了！哇！太好了！我赢了！不愧是天宇，可更难的
黑势力刚刚打来电话，他们说愿意为这次误会向我们提供一笔1000万外邦金的人道主义援助。1000万？拿我们当要饭的打发吗？同时，他们要求我们在6小时内立刻归还战机残骸以及他们的飞行员，否则下个月他们将在我九州东海门户举行海空联合演习。首长，绝对不可能，我们绝不答应。沈天玉用一架落后的玄鸟正面打下了一架6代机，这是足以载入世界空战史的奇迹。我们绝不能寒了英雄战将的心，更不能断了我们九州的空战未来呀！我朱雀战区全体将士请命，誓死捍卫胜利果实。白虎战区服役，绝不后退一步，誓死保卫我九州英雄战将。怎么，在你们眼里，我是那种会把英雄战将用命换来的胜利拱手让人的人？去他娘的海外势力！什么狗屁的尖端战机，那就是入侵的不明飞行物。至于演习，让他们来，我九州100万将士枕戈待旦，等候多时了。安静！现在我命令：第一，立刻组织最高规格回收队，哪怕把海翻过来，也要把敌机残骸给我捞回来。第二，立刻将沈天玉的一切档案提升为九州最高等级绝密，追授最高级别战神勋章。太好了！好，这臭小子，这下不仅活下来了，还一步登天，得到了所有武者梦寐以求的无上荣光。报告前老，不好了，玄鸟的所有信号全部中。搜，给我搜！九州天眼网，立刻调动所有在轨绝密卫星，我要知道那片空域里全部信息。是。报告，高空雷达扫描无任何发现。报告，海面雷达声呐探测均无异常，没有发现任何坠落物。报告，天眼扫描完毕，目标区域没有发现任何飞行器信号。这里是玄鸟，请求返航。活着，他还活着！快给我！沈天玉，你个小兔崽子，你还知道回来？你知不知道你做了什么？擅自升空，违抗军规，你这是要上战神殿审判庭呢！报告前老，审判庭能不能先让我吃顿饱饭再去？我饿。吃，老子让你吃个够！你给老子听着，立刻返航！首长给你请的功批下来了，战神勋章，你这小兔崽子一步登天了，知不知道？今天晚上就在这苍龙总殿，老子亲自给你办庆功宴，整个战神殿所有能来的战将都过来给你敬酒。好，庆功宴好。那个钱老，能不能顺便把九州天宫院的朱教授和李教授也叫上？你叫2位老教授来干什么？没什么，就是在天上捡了点土特产，给天宫院的朱教授带了几块6代战机的机身碎片，上面的隐身涂层应该还在。哦，对了，还有李教授的一片完整的动力核心扇叶。他是怎么办到的？有了这些，我们可以直接进行逆向工程，这比捡一堆残骸有用1万倍。朱老和李老要是知道了，肯定疯了，会把这小子当祖宗一样供起来。好啊！你个小兔崽子，你干得太漂亮了！快说，你是怎么弄到手的？我当时离得很近，龙魂导弹过去后，爆炸的冲击波混着无数碎片就朝我砸过来了。然后2块东西，一黑一亮，直接凿穿了外层玻璃，死死钉在我前面那块防弹座舱盖上。钉在座舱盖上？那你怎么拿到的？舱盖解压，打开了一条缝，然后伸手去抓，我费了老大的劲才给捞起来。什么？你这10000米高空打开了战机的舱盖？你想死吗？没办法，谁让2个玩意儿把我前挡玻璃撞裂了。现在座舱密封失效，开始失压了，我感觉头很晕，耳鸣的厉害。天宇，你现在情况怎么样？回答我，保持清醒。还行，平时训练够多，都模拟过的场景，我还能撑。我准备等战机高度再降一点，找个没人的黄区，我就弹射。对，弹射，只要人没事就好。大难不死，必有后福，只要弹射出来就没事了。丫头，要是疼，你就喊出来，别硬撑着，没人会笑话你。
不疼。我爸当年受的伤比这疼10000倍。我们沈家的人，骨头断了也能连着筋站起来。天眼系统，马上在卫星地图上找到他的位置，实时锁定他。搜救部队一级战备。是。找到了，当前高度11000米，正在向东南方向下降，已进入最佳弹射高度范围，可以弹射。他为什么不弹射？天宇，高度够了，弹射，这是命令。chết了，我现在不能弹。天宇，我命令你立刻弹射，这是命令，军令如山，你听到了没有？chết了，我的下方是……拉近，把卫星地图精度拉到最高。不！警告，信号丢失！警告，信号丢失！给我搜！苍龙战区所有搜救部队、直升机、地面部队、搜救机器人，全都给我派出去！我不管你们有什么方法，一定要把他给我找到，把他给我带回来！爸，痛，爸爸，我好怕。找到了！钱老，您别过去，现场您还是别看了。让开！天宇，帮我好好的带他回家。是，首长。全体都有摘报，准备收敛英雄战将遗体。啊，队长，快看！怎么了？沈统领的怀里好像抱着什么东西。什么？那是核心发动机的扇叶。半年之后，九州5代试验机完美试飞，隐身信号横穿西域群岛，对方雷达毫无反应。3年之后，九州天网战机进入量产，西域群岛所有空军基地。这是天域的种，可我们这些人守住了万里海疆，却连个孩子都照顾不好，真是一群饭桶。听说江城驻地下面那个统领为了这孩子申请了特别行动令。钱老，确有此事。温家夺其成果，分其家宅，辱其名誉，换作是我也忍不了。更何况沈清寒是英雄战将之后，是我苍龙的血脉，所以请首长批准特别行动令。我不批。为什么？给我升级成天罚令。天罚令，九州最高的铁血密令。钱老将要在这九州腹地启动这道军方最高的催命符。我不管那群家伙背后站着谁，有什么通天的背景，都给我连根拔起。是。爸。
铁军，清寒那孩子怎么样了？报告参谋长，孩子已经睡下了，医生说已经脱离生命危险，没什么大碍。那就好。接下来我说的每一句话，你都给我记清楚，一个字都不能漏。是。天罚令！为了苍龙军英雄战将的后代，苍龙战神殿竟然下达了天罚令。事情就是这样，钱老的意思是以你们江城驻地为先遣力量，天亮之后立刻展开行动，先将所有设置人员全部控制。我、聂都督，还有钱老，明天就到。请首长放心，保证完成任务。我们行动时会注意隐蔽，尽量将社会影响降到最低。士兵们会保持冷静。冷静个屁！铁军，我告诉你，那些欺负清寒的畜生，有一个算一个，都别给老子放过！我到之后，只要还有一个能喘气的，就算你平时训练不合格，天塌下来有我聂晴天撑着，你听明白了没有？是。快！一营全员换装天罚装备，5分钟，驻地广场集结。名单上的蛀虫一个都不准漏，记住大都督的话，这是天罚令，敢有反抗者，直接动用武力强行镇压。是。谁呀？敢闯我刘三家，活腻了吧？哎呀！你们干什么？这是私闯民宅，我要报警！你们知道我老公背后是谁吗？奉战神殿最高指令，执行任务，缉拿刘三。什么战神殿？我不管，在江城，温上就是规矩。你们敢动温家的人，他会让你们后悔。放开我！我大哥是温朝阳。你们这群臭狗敢碰我，温少绝对会杀光你们！老子找的就是温朝阳，带走，下一下。爸，快！有一群穿黑甲的闯进来了，你们完了！你们知道我跟温少是什么关系吗？他爸跟我爸是换过命的兄弟，你们敢动我一根汗毛，温家能让你们在江城彻底消失。温家？对，就是温家。怎么，现在知道怕了？那看来我们确实没有找错人，带走。是。谁呀？不知道这是温爷的私人领地吗？开门！苍龙战神殿办事，找温朝阳和温海峰。我家老爷和少爷都不在，出远门谈生意了。开门！我们进去等他们回来。没有温爷的吩咐，任何人都不能踏入温家半步。采取强制措施，开启天罚强拆。采取强制措施，开启天罚强拆。你们疯了吗？这可是温氏财阀的府邸，找的就是你们这群践踏英灵荣誉的败类，给我搜！统领，别院内没有发现温家父子的踪迹，这帮畜生应该是提前收到风声躲起来了。走，去城防天眼监测中心调取全城监控，把他们一个个给我揪出来！我就不信，这群满手罪恶的畜生还能在江城人间蒸发！哪位啊？带这么多人跑我这儿耍什么威风？苍龙战神殿驻地统领铁军，正执行总部下达的天罚密令，追击2名核心重犯。目前对方行踪诡秘，需贵局立刻移交苍穹天眼系统的最高监察权限。铁统领，什么重犯值得你们战神殿这么兴师动众？咱们这天眼网可是城防重地，规章制度严如铁律，可不是随随便便谁想看就能看的。
简直是胡闹！铁统领，你知不知道这名单上的人是谁？这可是温氏财阀的当家人，他们温家在江城深耕多年，是标杆企业，更是咱们的纳税先锋。这种大善人怎么可能是重犯？我看你们战神殿一定是报错了。我劝你们还是安分守己，别老想着插手我们江城的地方政务。你要是执意在这找不痛快，我这就一通投诉电话打到你们总部，告你个干扰地方治安、擅权妄为。行，你有种。报告严秘书，天罚行动在江城遭遇恶意阻碍，城防局副局长赵富贵拒不执行配合密令，并公然庇护核心通缉犯温氏父子。我高度怀疑赵富贵是温氏犯罪集团的利益共同体，是其背后的黑恶保护伞，请求大都督府即刻介入，给予雷霆裁断。真是笑死人了，跟我玩这一套！你一个驻地的中层统领，还真当自己能通天了？演戏也不找个好点的台词。赵富贵，你长了几个脑袋？你敢拦苍龙战神殿的车？那是执行总部御批天罚令的精锐部队。我警告你，按战时特令，那位统领现在把你当场格杀都是合法的。你想找死，别拉着整个江城陪葬。听着，30秒之内，如果不交出权限，你就等着进天牢把牢底坐穿吧。赵副局长，现在这规矩改了吗？配合，我立刻全面配合。战神殿的命令就是天命，谁敢不从？少爵，您这是带人来视察？少在这儿废话，马上激活主屏，用最高管理权限把苍穹天眼覆盖全城，我要绝对控制权。少爵，这不符合保密程序啊！再说，到底要锁死哪路神仙？这阵仗也太吓人了。程序，今天战神殿在此，老子就是程序，这是死命令，懂吗？看清楚这上面的人，他们现在是全九州通缉的最高级嫌犯。少爵，这没搞错吧？真要动温家，他们和咱们局长的交情可是……我再说一遍，这是天罚。你要是听不懂，我就换个能听懂的人来坐你这个位置。开机！这是战神殿总部亲自督办的死命令，你再敢磨蹭半秒，我就直接把你送上战神殿审判庭。怎么会搜不到？啊，这不可能！2个活生生的人，难不成还能人间蒸发了？我想起来了，前2年局长亲自下令说，为了保护本土杰出贡献者的商业隐私，就把温家父子的所有底层数据从苍穹天眼的核心库里手动屏蔽。你们这位局长，对所谓的杰出贡献者，还真是照顾到了骨子里呀！哼，这已经不是简单的利益输送，这是在公然践踏战神殿的底线，必须立刻向大都督汇报。这帮地头蛇简直是胆大包天，竟然敢公然对抗天罚令！好，这帮人真是懂事，想睡觉就有人递枕头，正合我意。大都督，这为什么？赵鑫，你是不是觉得本都督多此一举，非要让铁军先去见那群穿制服的地方官？因为程序是苍龙战将战时之外，非奉令不得干扰地方治理，这是为了依法依规，避免舆论。对。现在我们把该走的流程都走完了，结果呢？江城那些人的实际行动告诉本都督，他们的骨头已经软了，眼里只有财阀的脸色。既然他们不敢管，那这江城的公道，本都督就亲手来拿。赵鑫，你可曾见过万名苍龙精锐如黑色流星般贯穿云层的场面？传大都督令，苍龙全域开启1级战备状态。下达最终作战指令：苍龙天龙第1军玄武特战旅暗影信息对抗小队
1小时内完成集结，目标江城。钱老，您看，通知空管部门，即刻起封锁江城全境航道。6个小时后，我要看到苍龙的旗帜准时出现在江城上空，开启天王矩阵，实时定位温氏财阀所有核心成员。我要让温海峰、温朝阳这2个亵渎英灵的罪魁祸首，哪怕在地下室发抖，也逃不出本都督的视线。大都督，这不合军规，没有元老院的最高联合批示，擅自动用整整1个军级的作战序列入场，后果……军规？温家抹除沈清寒战将遗孤档案时，谁讲过军规？他们仗着资本凌辱沈清寒，焚烧战神殿特赐牌匾时，谁有记得规约？他们既然想要法外之地，本都督就让他们知道什么叫真正的天威。今天我就让这江城的权贵们睁大眼睛看看，什么叫国之重器，什么叫触之必死的苍龙逆鳞。你就是那个在网上发声和我们联系过的记者。铁统领，按照咱们之前的约定，我准时到了。从现在起，我会全程跟随记录这九州大地的真相，不该被资本掩盖。抽调2人，贴身护住记者的安全。出发。几位眼瞎了吗？今天这儿被温爷包场设宴，闲杂人等一概不得入内。我不找别人，就找温海峰和他那个败类儿子温朝阳。想见温爷的人多了，你算老几？温爷正在顶层的凌霄会所宴请贵客，没工夫搭理你们这种不入流的货色。战神殿办事。战神殿？别跟我这显摆，这是私人地盘，讲的是法律和规矩。我不管你是哪儿来的兵，想在这儿搜人，必须拿出城防局齐局长亲笔签发的查封令，否则别说你个统领，就算是九州的总督亲临，没那张纸也休想迈上那个电梯半。你要干什么？光天化日之下，你们想绑架吗？绑架？我以依法出示身份，你公然阻挠执行天罚，甚至口出狂言，凌驾于律法之上。既然你听不懂人话，那就去黑牢里清醒清醒吧。带走。是。我倒要领教领教，这温家到底是给这帮狗腿子灌了什么迷魂药，敢这么目无法纪。爸，还是您手眼通天，您一个暗示，城防局那边直接把那个姓铁的统领晾在了大马路上，这脸打得真响。一群只知道拿枪的蠢货，真以为凭几分热血就能翻江倒海？儿子，你给我记牢了，在这江城的1亩3分地，就算是真龙降世，也得向我温家低头认主。那个铁军不是很狂吗？现在除了在那白费力气走所谓的流程，他还能掀起什么浪花？动用战神殿，借他10个胆子，他也不敢破坏地方的稳定。没错，那帮拿死工资的，拿什么跟咱们温氏财团斗？这闹剧该收场了。那个叫沈清寒的小余孽，如果不识相彻底闭嘴，那江城的江水里不介意再多一具无名尸。明天太阳照常升起，这江城依然是我温家的后花园。温董说的极是，那种蝼蚁一般的丫头，翻不起天的。温爷，齐局，救我呀！是赵经理的声音。妈的，反了！老温，你们继续坐着，我倒要看看是谁吃了豹子胆，敢在老子的眼皮底下撒野。简直是猖狂到了极点，竟敢私闯盛世酒店，还敢公然抓捕我的人，你眼里还有王法吗？我是在清算罪孽，任何试图阻挠天罚的拦路石都会被一律摧毁。好，很好，一个驻地的统领口气竟大过天，你可知这是谁的领地？你可知站在你面前的人是谁？没听过，也没兴趣听，但你公然阻碍我执行天罚，这就是死罪，拿下！你们敢对城防局长动手？我可是江城秩序的最高负责人，你们死定了！今天谁来也救不了你们。哦，你就是齐震，齐局长好大的官威啊！不坐在局里主持公道，
倒是有闲情逸致钻进这种肮脏地方，给温家这种败类站台。好，你有种！喂，赵富贵吗？盛世酒店有人武装西关，立刻马上调集特遣队全体成员，给老子把这里围起来！我的人马上就到，你就等着在死牢里过下半辈子吧。可以，我就在这等着你把我抓进死牢。哈哈哈，装，接着给老子装！我的人已经到了，看你还能硬气到什么时候！赵富贵，别废话，立刻启动最高武力，把这几个暴徒给老子当场格杀！是他，赵富贵，你他妈聋了吗？老子让你动手，你听见没有？局长，冷静，你快冷静一下，不能动，千万不能动啊！老子半个局的人都在这儿，凭什么不能动？给我围起来，上！局长，那是苍龙战神殿总部亲自派来的顶级统领，他们正在执行最高级别的天罚任务，咱们动不得。战神殿总部又如何？强龙压不过地头蛇，在江城这边地界上，哪怕是天王老子也得听我的规矩。赵富贵，你是不是被这身皮吓破胆了？这里是我的主场，我不管你在办什么狗屁差事，敢在江城跟我叫板，就是藐视法律。来人，把他给我铐起来，立刻执行。齐局，这火坑跳不得，他们真的和普通士兵不一样，滚开！谁再磨蹭，老子连他一起办了。全体都有，目标锁定齐镇，此人涉嫌包庇财阀黑恶势力，并以暴力手段抗拒战神殿执法。我以副局长的身份命令，立即将其就地控制。赵富贵，你是不是吃错药了？你敢带人反我？我是在挽救江城的法纪，封的人是你，不是我。动手！胆敢拒捕者，天罚法令处置。陆城主，您百忙之中大驾光临，快请上座。陆城主好。城防局齐局长呢？怎么没见他的人影？陆城主，楼下混进了几只不长眼的苍蝇。我是陆城主的大将，你们这群叛徒没资格。啊！你放开我！这不可能，被拿下的怎么会是齐震？无法纪，当着我的面动我的人，好大的胆子！陆哥，我万事不得，您现在正处于卓生元老院的关键关口，千万不能卷进这种是非里，万一走漏了风声，您的前途就毁了。您宽心，带队的那个赵富贵是老齐亲手带出来的亲信，这其中定有天大的误会，我亲自下去，保准把这事摆平，给您一个满意的交代。保镖都死哪去了？全给我滚过来！走！赵富贵，你当真要反了天了？连齐局你也敢动？谁给你的狗胆？怎么，赵富贵，现在知道怕了？你现在立马跪下给齐局磕头认错，否则我保证你这身制服明天就不属于你了。老板，这小子疯了，他竟敢勾结外人，对咱们江城自己人下黑手。外人？报告铁统领，天罚行动主犯温海峰已自投罗网，倒省得我大费周章去搜了。给我拿下！混账！撒开手！你们知道这是谁的地盘吗？全体都有，统统带走。凡有阻挠天罚令执行者，等同同谋，罪加一等。给小爷放手！我爸和陆城主是生死之交，你们这群吃官粮的敢动我，全都得死在江城！收队！慢着！陆老哥，城主，城主救命啊！你是苍龙驻地的？苍龙战神殿，铁军
既然是公职人员，那我请教铁统领几个问题。第一，按照九州法典，异地军事行动需经地方城防联席会议签署授权，请问你的批准手续在哪儿？第二，在地方核心区域持械执法属于跨区武装行动，必须向城主提交正式报备公函，请问你的公函又在哪儿？难道我这步棋走错了？如果铁统领扛不住陆城主的压力，我赵富贵就是第一个被旗阵清算的死人。怎么拿不出来？手续全无，公函缺失，连负责人都不敢明言。铁统领，我现在有充分的理由怀疑，你们是一伙冒充战神殿精锐，妄图在江城图谋不轨的武装暴乱分子。赵富贵，你身为城防局副局长，现在我以江城城主的名义向你下令，立刻马上让你手下的人放下武器，释放所有被非法拘戒的人员。至于你铁统领，什么时候把调兵的手续和公函补齐了，再来我江城谈抓人的规矩。眼前是主政一方的城主，若真起正面冲突，后果难以度量。但聂大都督下达的是天罚令，温家这窝畜生，今日绝不能放虎归山。全体都有，给我死死守住出入口，一旦发现这群嫌犯有逃离迹象，准许就地正法。全听铁统领指挥，谁也不准动。那帮苍龙的大头兵不知轻重也就罢了，赵富贵，你可是我江城系统内部的人，现在竟敢公然抗命，反了你了！陆城主，这次我是真的不能听您的。铁统领在执行的是战神殿的顶级绝密任务，您要是执意插手，这其中的后果没人背得起。哼，绝密任务，赵富贵，我看你真是老糊涂了。你这个副局长也算是干到头了，今天回去我就直接撤了你的职。赵副局长不必忧虑，很快聂大都督和钱老就会亲临现场，这些目无王法的蛀虫一个都跑不掉，今日都要清算干净。亲临？谁要来？我就说你在这里硬撑什么，原来是真觉得还有救兵。各位，你们听到了吗？这位铁统领刚才是在向本城主下最后通牒吗？你们这群吃公粮的执法者，难道要眼睁睁看着不明分子在你们面前公然威胁江城的城主吗？陆城主，看来你是铁了心要在这条死路上走到底了。死路？我何错之有？我给过你退路，是你自己不识抬举；我给过你体面，是你非要自寻死路。今天我就亲自教教你什么叫尊卑，让你知道在江城抗命的下场。怎么回事？江城还会地震？大都督，是谁要在这江城阻碍我苍龙战神殿执行天罚令啊？你想干什么？我警告你，我可是江城的城主，你敢在这儿动用私刑，那是公然践踏九州律法。城主陆远山，你是不是在这江城土皇帝当久了，真觉得自己能一手遮天了？执行的是战神殿最高铁血密令，你竟敢以一城之主的身份阻挠军令，你是真嫌命长了吗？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今日这江城的公道，我苍龙接管了。陆城主，他竟然敢这么对待陆城主，看来我这辈子的身家性命是赌对了。铁军、赵鑫到，凡是出现在那份肃清名单上的，有一个算一个，统统带走，全部押解回苍龙驻地，严加看管。我给你们24小时，我要知道他们这辈子所有的罪行，哪怕是芝麻绿豆大的脏事，也得给我一笔一画的记清楚。是。聂晴天，有本事你连我也一起抓了！别急，等他们把温家的盖子掀开，自然会有人来请你这位大城主去该去的地方。城主，您怎么在？喂，领导，是我，远山。
我遇到大麻烦了。苍龙战神殿的聂晴天，他完全不顾规矩，公然在江城动手了。你说谁？聂晴天？领导，您能压得住他吗？啊！聂晴天，我跟你势不两立！温海峰、温朝阳，这两个没脑子的废物，若不是为了保他们温家，我怎会招惹到苍龙大都督？事到如今，只能动用温家背后那尊大佛了。喂，是江姐吗？我是小陆远山。我知道温海峰那个庸才入不了您的眼，但温朝阳可是温家唯一的独苗，他在江城被苍龙的人给抓了。江姐，谁动的手？发生了什么？聂晴天，那个只知道在边境玩刀的莽夫，仗着在那座破神殿里攒了点军功，就真以为能在这九州横着走了？别说他只是个大都督，就算他再往上升一级，我想动的也多的是手段。远山，这件事你虽然办砸了，但消息送的还算及时。放心，接下来你就在那江城安稳坐着，看那姓聂的怎么收场。聂晴天，你给我等着！敢扫本城主的颜面，江姐一出面，我要让你这苍龙战神殿彻底除名！我说，我都找了，是谢辽，那个老东西为了拿我爸的捐赠，亲手在他的学校抹掉了沈清寒被欺凌的所有监控，其实也参与了。他答应我爸一定能把舆论压下去，绝对不让战神殿发现漏洞。小赵，审出结果了。报告大都督钱老，温氏父子全部交代了。沈清寒当年的受辱案已经查明，学校的谢流、城防局的席镇均深陷其中。温海峰更是亲口咬定，江城城主陆远山就是他们最核心的保护伞，物证口供已经形成闭环。所以，这件案子算是我们赢了吗？没那么容易。小赵，你觉得温家能在这江城横行霸道这么多年，光凭陆远山一个城主，真的压得住那么多的声音吗？陆远山不过是个明面上的棋子，温家这棵歪脖子树之所以能根深蒂固，是因为背后还有更大的阴影在撑腰。现在我们要连根拔起，那后头的人也该跳出来了。难道这沈清寒的案子背后还牵扯到更深的高层？报告大都督，驻地门口突然出现3辆挂着绝密黑牌的黑色轿车，对方拒不接受检查，自称来自龙都监察部。来的速度比我想象中要快。去吧，晴天，去见识见识这些从龙都赶来给财阀当说客的大人们。我乃苍龙大都督聂晴天，谁给你们的狗胆，敢在苍龙禁区拉响警报？聂都督看清楚了，我们是龙都监察部，奉龙都最高联合指令，即刻接管沈清寒受害一案，以及由此引发的江城一切军政关联案件。现在，立刻，马上把你们扣押的所有人犯，连同所有的审讯口供、物证录音，全部无条件移交给我们监察组。做梦，绝不能交！大都督，这明显是温家搬来的救兵，在这个节骨眼上把人交出去，咱们顶着天大压力拿下来的口供就全成废纸了。大都督，您千万三思啊！人和证据都给他们带走。大都督，您这是军令。开闸，放人！军令如山，
欺辱违抗，收枪。是。你们这群拿枪的大老粗，也就只配在训练场上耍耍威风了。至于玩手段动脑子，还是省省吧，别出来丢人现眼了。这群畜生！大都督、钱老，我就是咽不下这口气。我们为什么要退让？明明只要您一句话，别说一个狗屁监察部，就算他有通天的背景，也休想从我们苍龙驻地带走半根草。就这样眼睁睁地看着他们把罪犯带走，我们是什么任人欺压的猪狗吗？小赵啊，让子弹飞一会儿。老夫这次来江城，可不是来看你们怎么和这种小虾米斗智斗勇的，老夫是来拔那棵背后乘凉的大树的。现在，大树抛出了第一根枝蔓，咱们接着便是。钱老，龙都那边的特派监察期，最长只有3到5天。很好，老夫倒要睁大眼睛看看，在这区区3、5天里，他们能把这江城的水搅成什么样？小林，你看这段路远山被吓得跌坐在地的特写，镜头简直绝了，太他妈解气了！是啊，王哥，这些独家视频资料就是压死温家的最后一根稻草，只要一播出去，足以引爆整个九州的舆论场，让这帮吸血鬼彻底完蛋。反了！这世道怎么了？这帮无良媒体是脑子进水了吗？还是良心都被温家的手钱给泡烂了？苍龙大肚子前脚才把那些恶霸抓进去，他们后脚就敢公然给温氏财阀洗地，这是吃了雄心豹子胆，敢跟苍龙战神殿正面开战啊！怎么会这样？明明我们离开的时候，真相已经大白了。这事儿太大了。你看到了吗？谁说不是呢？我温海峰在江城扎根数十年，所做的一切自问对得起江城百姓。可就在昨日，我与犬子却被当成了十恶不赦的暴徒，不仅遭到非法扣押，更在看守所里经受了非人的折磨。苍龙办案，我们普通百姓自然是敬畏且愿意配合的，但是你不能因为一点尚未查明的民间小纠纷，就动用重器武力，将我们这些守法纳税的企业家当成叛国分子啊！我坚信九州的律法是公正的，我已正式向龙都最高监察部提交了冤情申诉，还请苍龙给我们小老百姓一个事实真相。这怎么可能？温家父子竟然真的毫发无伤的被放出来了？难道在这江城背后还隐藏着连苍龙大都督都忌惮的更恐怖的势力？孙特使，今日之恩，我温家莫齿难忘。要不是您带着龙都的特令神兵天降，我们父子俩今天恐怕真得折在苍龙那帮火眼旺手里啊！不必谢我，我此次南下，是因为接到了一份无法拒绝的重量级投递。
江月大姐的诉求，我们监察部自然是要慎重对待的。不过，接下来的流程，监察部有规矩，我就不在这儿陪你们父子闲扯了。爸，这老东西拽什么拽？还不是因为害怕我妈才来，在这摆上谱了。闭上你的臭嘴！朝阳，你妈这次不知道动用了多大的人脉，才硬生生把你和我从聂青天手里给抢出来的。沈清寒那个小贱人，真他妈是个丧门星！就因为那块破芯片，差点把咱们温家的底子都给掀了。爸，这笔账绝不能就这么算了，必须把他往死里整。这是自然。喂，老马是吧？是我，温海峰。废话少说，价钱翻倍。我马上发一份文档给你，你立刻发动你手里所有的水军矩阵，用最快的速度把这东西给我铺满全网每一个角落。这一次，我要让沈清寒这个所谓的天才少女彻彻底底的身败名裂。我要让她变成过街老鼠，让任何敢替她出头的人都引火烧身。爸，你那文档里到底准备了什么狠料？狠料，当然是直接把聂晴天一起拖下水的绝杀局。他不是自视清高吗？我就放出风去，说江城所谓的芯片天才沈清寒，其实是个窃取他人成果的学术骗子，甚至长期在学校进行不可告人的霸凌行为，被你撞见并正义制止。结果沈清寒恼羞成怒，利用他那个在苍龙身居高位的大都督表舅聂晴天，公器私用，调动战神殿的武装力量，对我们温家进行了疯狂的舆论迫害和打击报复。我还让老马直接把昔日天才少女竟是校园霸凌狂魔，苍龙大都督徇私枉法，还温家一个公道，这种词条强行推上热搜第一，把咱们包装成反抗强权的受害者。我看这小贱人拿什么翻盘？爸，你这招偷梁换柱太绝了！如此一来，就算沈清寒没死，这辈子也彻底废了。我操！这种剽窃狗加霸凌狂也能当荣誉校友，恶心吐了！建议彻底封杀。怪不得年纪轻轻能搞出什么芯片，原来心思全用在歪门邪道上了吧？背景真硬，必须严查他背后的大鱼。我操！他舅舅居然是大都督，难怪敢这么猖狂，这不就是典型的军阀恶霸吗？简直无法无天了！可怜的温家父子，明明是正当防卫，差点就被这对恶心的生就给玩死了。支持温氏！畜生！这帮猪狗不如的杂碎，竟然开始在全网带节奏抹黑清寒了！他们这是在挖咱们战神殿的根，打咱们苍龙英烈的脸啊！大都督，钱老，我真的受不了了，我现在就带兵杀进温家，把那些收了黑钱造谣的媒体全都关进水牢里。喂，聂晴天大都督，经最高联席议会紧急磋商决定，因江城盛世大酒店事件及后续在网络上引发的极其恶劣的舆论风暴，立即停止在江城的一切越权军事行动。你本人即刻起停职反省，原地等待调查结果。欺人太甚！大都督，这狗屁命令咱们不能接，他们这算什么？在向那群资本渣渣举手投降吗？这仗明明才刚开始，咱们是代表正义的一方啊！小赵，慌什么？对方这不过才打出了第2张牌，你就接不住了？苍龙瑞士乃国之重器，用来跟这些泼皮无赖打口水仗，确实掉了身价。让他们撤，是合乎兵法的。至于停职，
你真当这是惩罚？入了夜的狼，才更方便进这阿扎的猪圈里去清理垃圾。就让他们误以为自己赢了，让他们彻底放松警惕，把那群躲起来的臭老鼠统统给老夫赶出来。老夫倒要看看，他们这出反咬一口的戏叫得够不够响，出来的臭老鼠够不够多，够不够老夫亲手一把火把他们全烧了。敬您一杯，这次啊，要不是您坐镇，关键时候挺身而出，我们父子这回怕是真要被聂晴天那不知哪来的野狗撕碎了。苍龙大都督不过一介武夫罢了，在龙都真正的通天权贵面前，他聂晴天手里那点兵权不过就是一句话的事儿。他聂晴天现在就像一头被捆住的蠢猪，连叫都叫不出来。说得好。爸，陆叔，你们看，沈清寒那个小贱人现在已经被全网的口水喷得体无完肤了，看我马上再给他加点猛料，直接断了他的后路。喂，是九州最高学府特招办吗？我实名举报，你们今年准备录取的江城特招生沈清寒是个窃取他人专利且在学校长期纠结社会人员进行霸凌的恶毒骗子，证据确凿，现在全网都传遍。你们要是敢把这颗老鼠屎收进去，你们这百年老校的脸还往哪儿搁？我警告你们，立刻把这种人渣败类从你们的特招名单里给我永远剔除，否则我就告诉记者你们是一伙的。爸，我这招釜底抽薪怎么样？我要让沈清寒这辈子都踏不进最高学府的门，让他永远在社会的最底层当一条爬虫。好，儿子，干净利落，对付这种杂草就是要连根拔除。等监察部那边彻底坐实了聂晴天以权谋私的罪名，不止他要被扒下那身皮，他手底下那个赵新铁军一个都逃不掉。来，为了咱们的全面胜利，干杯！李总长，江城那边的铁证我给您带回来了。苍龙大都督聂晴天为了包庇一个劣迹斑斑的亲戚，严重公器私用，在江城大搞军事威慑，性质极其恶劣。属下建议立刻派出特勤组对其进行跨区控制，并以此案为突破口，对聂晴天进行全面倒查，说不定能挖出他背后更大。李总长，这是干什么？你们抓错人了！你们抓错人了！我是孙浩，是去江城办差的特使啊！抓的就是你这个内鬼。总长，这才是真正的档案。孙浩在江城收受温家贿赂，并与江月暗通款曲的证据，我已全部截获。拖下去，进地牢严审。不，总长，我错了，是江月，是龙都江家的那个毒妇指使我这么干的。天玉，那是你的亲生骨肉，你为了九州万家灯火粉身碎骨，你的女儿却在你庇护的国土上被一群下水道的蛆虫如此践踏。是我李浩，立刻给我接元老院核心一息，我要申请一份最高裁决授权，对，就是现在，1秒都不能等。我要让江城那帮畜生彻底翻盘覆灭。出发，传总长令，监察部特勤组第1、第2大队全体集结，目标江城温家、城防局、陆远山及所有涉案财阀，即刻出发。我操，哪来的叫花子车队？敢挡本少爷的道，活腻了，给老子赶紧滚开！少，这是谁啊？这么没眼力见？鬼他妈知道！老子今天心情爽，正好给他们开开眼。看到没？
这是上一个敢在江城跟老子叫板的贱货，他叫沈清寒，现在被我整得跟个活死人一样躺在 ICU。给老子抓紧时间滚，否则这就是你们这群废物的下场。你他妈谁啊？把我文哥放开！全部押起来，跟我进去抓人。听说你们在看庆功宴，我这个监察部总长批准了吗？周阳，你是哪冒出来的野狗？连我温氏财阀的继承人也敢动！宰了他！都给我上！谁今天能砍下他的脑袋，老子当场给他1个亿！圣公饶命，是我们瞎了狗眼，不要杀我们！你们这是在找死！我警告你们，你们触碰了绝不该碰的人，马上你们就要全被处死！喂，小夫人，救命啊！我是小陆啊，朝阳少爷他在家门口被人按住了，你快放话呀！龙都江月是吧？记住我的声音，我是九州监察部总长李浩，现在到我们算账了。监察部总长李浩，那个掌管九州百官生杀大权的活阎王。不，李总长李青天，这是天大的误会啊！是温海峰，是那个老畜生用黑钱蒙蔽了我呀！闭上你的狗嘴！误会，勾结奸淫、伪造伪证、构陷苍龙大都督，这也是误会；操控黑传媒，将护国英烈沈天玉的血脉逼上绝路，这也是误会；官商勾结只手遮天，踩着我九州脊梁的骨血狂欢，你更说是误会。刚才有着恶心的苍蝇打断了我们，现在我给你2条路。是你江月自己滚到监察部大牢里领死，还是我亲自派一队人去龙都请你上路？李总长，话里话外杀气太重，我江月听不明白。喜欢装糊涂没关系，我这还有一个小礼物。不过我确实先该道声谢，若不是你这顿大佛发力，我还救不出孙浩那个潜伏在监察部的叛徒。李总长雷厉风行，为九州清除败类，是我们这等良民乐尽其成的。是吗？那你这等良民之子，伪造罪证，谋害苍龙统帅聂晴天，纵容私兵，欺辱战将遗孤沈清寒，这些罪名你也一并揽下了。你那个好的二温朝阳，此刻正趴在我的脚下掉眼泪了。趁他还没被扔进死牢，体验扒皮抽筋，我先让你听听声。妈，救我吧！李浩，你敢动我儿子？别以为你坐着总长的位置就能只手遮天！我警告你，只要我不死，你敢动他一根头发，我要你全家老小下荒去做饭！哼，上一个问我敢不敢的，今年应该和你儿子差不多大了。你大可试试，你儿子能活到几时，就看你个当妈的手段了。李浩，聂晴天，你们这2个千刀万剐的畜生！我要你们不得好死！我要活剥你们的皮！大小姐，老太爷来了！爸，你可算出面了！你要替女儿做主啊！朝阳他快被监察部那帮畜生折磨死了！真当老夫是傻子吗？让那个招惹是非的蠢货去死！老夫一生戎马，清清白白积累下的荣誉，全要毁在你这色门星手里了！来人，把这孽障给我拖进祠堂锁起来，明日一早押解到监察部请罪。爸，我是你亲生女儿啊！你怎么能这么对我？老钱啊，是我家门不幸，出了这等孽女，老朽对不住苍龙大本营的弟兄，更对不住天宇留下的那孩子。
报告，监察部黑甲车队已强行陷入基地全线，驶入大本营。放行。龙都监察部总长李浩经最高中枢与监察部联合彻查，针对苍龙大都督聂晴天同志的所有谋逆指控，均属贼人构陷，纯属子虚乌有。天罚令全线全面解禁，全面恢复聂晴天同志苍龙最高统帅之职。所有涉案黑手已由监察部天罗地网锁定，并入他案一并严惩，杀无赦，斩立决。大都督，真相回来了，苍龙的军魂保住了。老领导，你这小王八犊子，一转眼就是10几年，心比石头还硬，连老头子这把老骨头也不回来看看。老首长，我愧对苍龙，愧对您啊！自从天玉兄弟为了掩护我陨落，我这颗心就不在了。我这当僚机的，没脸回来见那块英雄战将的牌匾呀！傻小子，那场殊死空战，不怪你。大都督、钱老、李总长，出天大的事儿了！你们快看9州的全网热搜，青海压土他！欺人太甚，简直是丧尽天良！咱们在这为了英烈扼腕叹息，那波下水道的畜生竟然用最龌龊的手段，要把苍龙军的英雄战将在世上唯一的骨血往绝路上逼啊！军方的澄清公函呢？走完加急审批最快要多久？大都督，中枢的章程已经催到了期限，但走完流程最少也得24个小时。24个小时？等一整天过去，假象早就被网民当成铁证了。沈清寒的名誉还是什么？就算咱们事后把真相摆出来，泼在英雄战将身上的这盆脏水还洗得干净吗？钱老，难道是时候让9州的子民见见沈天玉的真容了？老首长，万万不可！这可是最高军事禁忌，一旦将其公之于众，必将掀起惊涛骇浪般的外交海啸。届时国际上就会知道，当年的万米对仗根本不是偶发事故，而是天玉强行抢夺他们第6代战机核心机密的斩首行动。西域那些暗黑势力绝对会借题发挥，撕破脸皮的。那就让他们放马过来！当年他们敢犯我9州边境，咱们今天难道连说出真相的胆子都没有吗？这几10年来，为了那狗屁的大局与制衡，咱们苍龙咽了多少委屈？我们隐忍，不代表我们遗忘了耻辱；我们妥协，不代表护国英灵的血就可以白流，更不代表苍龙军英雄战将拼死留下的骨血，可以任由那帮吃人不吐骨头的资本恶犬肆无忌惮的撕咬辱骂。聂晴天，到！把这段封存了整整20年的影像给老夫发出去。台长，这波网暴来得太诡异了，背后绝对有手眼通天的资本在砸钱控评。看出来又怎样？上面没有下达最终定论之前，咱们官媒绝不能贸然趟这趟浑水。何剑山听令，我是苍龙大都督聂晴天。半小时后，战神殿将向你处传输一份代号为“苍龙英魂”的特级绝密文件。我要求你台在9州晚间播报落幕的瞬间，强制切入信号。听清楚，是全9州所有视讯网络、所有地方卫视、所有网络流媒体平台，无论他们在播什么，都必须给我强制同步直播，1秒钟都不许差。是，哪怕天塌下来，也保证完成任务。
拉响特级播出警报，通知全台进入1级战时状态。技术部总控室安保处全都给我听好了，所有在外休假的人员，20分钟内不赶回台里待命的，立刻卷铺盖滚蛋！老何，怎么回事？要打仗了吗？这是苍龙战神殿大都督亲自下发的1级红色军令。我们现在的任务就是死死盯着他看完，然后倾尽全台之力把他推向全九州。我出去抽根烟，手抖得拿不住火了。都看明白了吧？这就是苍龙交付给我们的使命。今晚7点半的黄金档，准时切断一切娱乐节目。诸位，为了替英烈的孤女洗刷冤屈，全靠各位，拜托了。苍龙首任龙将沈天玉，在身后坠落的最后关头，为了保全下方跨江大桥上满载数千平民的客运列车，断然放弃了最后的逃生机会。他以凡人之躯承受了毁灭性的冲击，死死护住了敌机核心的动力扇叶与隐身涂层。经苍龙科学院测算，这2枚沾满鲜血的残片，让九州的空天防御科技硬生生跨越了20年的技术鸿沟。九州的战绩迎风飘扬，胜利的号角多嘹亮。愿我九州子民世代繁荣无恙。丫头，你什么时候醒过来的？钱爷爷，各位统领，我爸爸他唱歌从来都不在调上。傻孩子，你父亲是九州最大的战神，就算跑调了，也是这世上最绝响的战歌。刚才的电视你们看了吗？看了，我爷爷是个扛枪的退伍老兵，盯着屏幕哭得背过气去，谁劝都没用，现在还在持久新闻。护国英魂，今天我才真正懂得这4个字有多重。他是拿自己的每一寸骨血，给我们九州的未来铺路啊！我将那帮畜生加而污蔑。林记者，民意已经彻底觉醒，舆论的绞肉机反转了，接下来也该咱们新闻人亲自下场，去给那帮造谣者扒皮了。台长您放心，为了长眠的战将，也为了那个9死1生的女孩，这笔血债，我定要用劲头和笔杆子替他们讨回公道，擦干你们那廉价的眼泪。我刚刚冒死核实了一份被封锁的卷宗，那位让你们痛哭流涕的护国龙将，他留在世上唯一的骨血，你们做梦都猜不到是谁。他就是这几天被你们跟风网暴，被温家财阀疯狂泼脏水，被骂成剽窃犯与霸凌狂的江城芯片天才沈清寒。一派胡言！你一个无良记者也敢拿护国英灵来蹭流量？举报！苍龙战神的血脉怎么可能是那种心如蛇蝎的女人？都是为了博眼球，简直丧心病狂！细思极恐。为什么沈天玉英雄战将的绝密影像早不发晚不发，偏偏在沈清寒被温家逼上绝路的时候全网强？江城总院急诊记录：沈清寒，18岁，因重度营养不良及长期过劳，3年内致休克昏迷多达15次，全靠院方免除费用勉强续命。多名同校师生匿名泣血作证，沈清寒在校期间不仅被温氏财阀之子温朝阳长期强取豪夺科研数据，更屡遭毒打与人格凌辱。因走投无路，他才抱着父亲的牌匾，冒死叩击苍龙战神殿大门。我操！还有温朝阳那个20组，他算个什么东西啊？凭什么在江城一手遮天？这分明就是资本在联手绞杀英烈之后。我不敢往下想了。如果这是真的，我们这几天在网上敲下的每一个字，岂不是都在吃英雄战将的血肉？杀了我吧！竟然是真的！这是剧本，一定是这个叫林月的记者收了黑钱在洗白，我不信。等等，是苍龙战神殿中枢司令部的官方金标号，沈天玉那部纪录片的最高联合发布单位就是他。战神殿本尊发话了，这下铁证如山了。战神殿官方下场了，
这一切全是真的。我们这几天疯狂辱骂的，竟然真是用生命保护我们的英雄战将之女。我真该死啊！我扇自己耳光都嫌轻。我们对不起沈天宇战将。温朝阳、温氏采访，这帮吃人血馒头的畜生，千刀万剐都不足以平民愤，必须让他们血债血偿。江城的城防局都是死人吗？眼睁睁看着战将遗孤被资本家折磨成这样，全给我查，把江城的底裤给我扒出来！3天前，我的老天爷，那不正是温家买热搜，我们被蒙蔽双眼，疯狂网暴沈清寒的时候吗？绝了！当我们还在当键盘侠的时候，国家机器已经悄无声息的空降江城，把成员的老巢给连根拔起了。燃炸了！什么叫大国重器？什么叫铁血手腕？不走程序，不讲废话，感动英烈的骨血。兄弟们，先别急着庆祝，温家是主谋已经伏法了。那帮凶呢？九州首府大学在干什么？沈清寒可是特招生，他的录取通知书被当众烧毁，被全网造谣的时候，这个所谓的百年名校怎么连个标得服？对啊，铺天盖地的黑水泼向沈清寒，首府大学的官方声明死哪儿去了？就这么冷眼旁观？他们可不是在装聋作哑，他们正忙着落井下石。褫夺资格！你们竟然要开除苍龙军英雄战将的血脉！你们的良知都被温家的臭钱买断了吗？立即出来给当事人道歉！一点陈芝麻烂谷子的破事儿，也值得闹得满城风雨？谢校长，天塌了，彻底完了！慌什么？天塌了，有高个子顶着。校长，天真的砸下来了。咱们的校园网教务系统全被黑客和愤怒的网民挤爆了，热搜榜单上全是在骂我们背信弃义的，几千万人都在让我们出来跟沈清寒道歉呢。那你就让技术部锁后台降热度，冷处理。网民就是看热闹，没热度就散了。对了，之前你订的那份褫夺沈清寒资格的通告审核完了吗？校长，您在这个节骨眼上还要发那份通告，这是直接把咱们架在火上烤啊！这都是按规矩办事，刻不容缓，立刻用顶格红头文件的形式发出去。我要让全九州知道，我首府大学的脊梁是硬的，绝不向他人妥协。是。哼，真以为战神殿的兵能管到学术界来，带着黑灵卫去平了温家算什么本事？有种的，把苍龙的直升机开到我办公室的窗台来呀！你们到底是什么人？这里是首府大学，是九州最神圣的象牙塔，你们这是私自闯入，挑衅学术尊严，我要上最高元老院控告你们！你就是谢流，那个满嘴学术傲骨的校长。全网直播！你们身为战神殿的高层，竟然用这种下作的手段看全网直播！我操！苍龙战神殿真的杀去象牙塔了，那是你也大都督啊！这压迫感，我隔着屏幕都要尿了。虽样，刚才发通告开除沈清寒的硬气呢，脸都绿了。荒谬绝伦，简直是国之不幸！你们战神殿疯了吗？为了包庇一个学生，竟然不惜动用战神殿，还搞出网络直播这种把戏，用来威胁我。九州的法纪何在？我首府大学100年的庆运何在？全九州的网民都给我看好了。我今天就把话放在这里，别说她是沈天玉的女儿，就算是元老院首长的千金，也休想利用特权来洗白自己的污点。我首府大学宁折不弯。我谢流誓死捍卫九州教育的最后一片净土。抛开事实不谈，这校长说的好像也有几分风骨啊。风骨个屁！早干嘛去了？收温家黑钱的时候怎么不说净土？现在被枪指着头了才想起来装硬汉，我看他怎么圆！聂晴天，钱老、清寒，你们先去旁边坐着吧。接下来我和大都督来解决。誓死捍卫教育净土。谢大校长，既然你把骨气吹得这么响，
那本都督倒要请教请教，你这些年亲自操刀，并授意门下走狗，发表在海外所谓核心期刊上的那些论著，到底捍卫的是哪门子的净土？听好了，论边境暗黑贸易对局部经济的刺激作用，呼吁废除极刑；论涉毒人员家属的心理创伤与社会和解，拒绝暴力执法，致敬那些夹缝中求生的底层走私者。我耳朵没出毛病吧？这研究的内容也太离谱了，完全无法接受。竟然为这类违法分子辩解，怎么能有这样的想法？终于明白了，难怪他一直针对战将一锅，此错误言论必须严肃追究。谢流，你抬起头看着我，告诉我，这就是你宁折不弯的学术傲骨吗？栽赃！这是彻头彻尾的栽赃！你们伪造海外记录，这是境外势力和你们联手对我的无耻贡献！九州最高决议庭龙都监察总部联合特别行动组，谢流，你因涉嫌出卖国家机密、为境外敌对势力提供理论背书，并收受财阀巨额贿赂等多项重罪，现已被最高权限正式批捕。不，这不可能！李总长，我认罪，我都认。是温海峰，是温家拿了几个亿的海外信托逼我干的，我这一时糊涂，被猪油蒙了心呢。看在我这辈子也为学术界做过贡献的份上，你网开一面，留我一条狗命吧。这番肺腑之言，你还是留着去九泉之下，向那些被毒贩残杀的缉毒先烈们磕头忏悔吧。带走。爽！钦差部万岁！这种国贼就该当场击毙，大快人心！战神殿万岁！对付这种道貌岸然的衣冠禽兽，就得用最硬的铁拳轰碎他们。好孩子，是这帮披着人皮的学术蛀虫愧对好人，让你受了天大的委屈。老朽代表首府大学向你请罪。从今日起，九州首府大学的所有顶尖院系、最高级绝密实验室任你挑选，你的前路再也无人敢挡。天哪，可以选新贵特修班，那可是只招收九州各州第1名的魔鬼精英班，有重则锐啊！只要拿到毕业证，起步就是千万年薪加首席头衔。新贵特修班，沈星儿快选这个，狠狠打那帮造谣者的脸。多谢孔老先生的美意，但院系专业的特殊调换就不劳烦了。傻丫头，为什么拒绝？这是九州欠你们妇女的，是你理所应得的补偿啊！大家好，我是沈清寒，是苍龙鹰猎沈天玉的女儿。我绝不会去索要，也绝不接受任何法外的特权，因为这对那些寒窗苦读的学子而言，是另一种变相的不公。若我今日借着先父的鲜血走了捷径，我怕九泉之下的父亲会羞于认我这个女儿，瞬间泪奔。这才是刻在骨子里的英烈家风，比那些只知道炫富的二世祖强1万倍。从今天起，我就是沈清寒最死忠的粉丝，谁敢黑他，我就跟谁拼命。叶都督您好，我是龙都大学招商总办，我们代表全校师生正式向沈清寒同学递交最高规格的邀请函，院系任选，并直接授予九州特级英才奖学金。叶总长，麻烦把电话开免提。沈同学，请务必考虑我们九州星海国防学院，只要你点头，入学即刻录入绝密军级，毕业直接授予苍龙校官军衔。你父亲未走完的巡天之路，我们等你来接班。钱老头，我们是苍兰交大，只要沈丫头肯来我们这里，我们直接把院里的3位国宝级老院士配给她当专属导师。感谢各位前辈与师长的垂青。我的父亲曾用血肉之躯化作护盾，死守了九州的万里苍穹，而我也愿效仿先父，将此生热血乃至生命毫无保留地献给九州的国防重业。所以我的选择是九州星海国防学院。我已经能想象到他穿上那一身全黑战服的样子。你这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三门星，江城几百万号人，你他妈瞎了狗眼，非要去招惹沈清寒那个活祖宗。现在满意了？老子打拼半辈子的千亿帝国，老子在江城的呼风唤雨，全被你这个只会惹祸的废物给彻底砸碎了。文海峰，快来，有你电话。温海峰，听清楚了，全新的海外身份已经替你父子办妥，别人50，
自会有人以保外就医的借口接你们父子离境，出去之后好自为之。江月，你少在这猫哭耗子假慈悲。我们温家不需要你这般高高在上的施舍，哪怕是在这黑牢里蹲个10年8载，只要我温海峰还有一口气，出去后依旧是这江城地界上说一不二的霸主。霸主？就凭你？还是凭那个已经被剥夺政治生命、自身难保的陆远山？你们不过是我龙都江家养在江城的一群替罪犬罢了，还真认不清自己的斤两了。你这蠢货到现在都没弄明白，你儿子为什么非要死咬着沈清寒不放？他从头到尾不过是别人棋盘上一颗用来试探苍龙底线的探路石罢了。你说什么？大家好，我是沈清寒，是苍龙鹰猎沈天玉的女儿。我绝不会去索要，也绝不接受任何法外的特权，因为这对那些寒窗苦读的学子而言，是另一种变相的不公。沈清寒，没错，全是因为你。要不是你带着那块破木头去敲战神殿的大门，我温家怎么会落到这步田地？要死大家一起死！我温海峰绝不会让你好过。清寒姐姐，今天我们学什么呀？上次你讲的那个低阶芯片逻辑架构，我还有几个参数没搞明白。不急，学习要循序渐进。咱们今天先把之前的参数推导重新梳理一遍，再往下讲新的节点。温海峰，你不是在黑牢里关押待审吗？怎么会出现在这里？沈清寒，你个贱种，毁了我半生的心血！我他妈今天就算拼了这条老命，也要拖着你一起下地狱！给我死！给我死！滚！沈清寒！抱歉，清寒姐姐，救命！沈清寒，给老子滚出来，不然一命抵一命！清寒姐姐不要去，她会杀了你的。爸爸，今天轮到我来守住这些孩子了。进去锁死！贱人，你找死！真以为我只会忍气吞声吗？孩子安全了。行了，事情暂告一段落。等清寒那丫头身体养好点儿，咱们几个老骨头亲自护送她去九州星海国防学院报道。大都督，大都督，钱老出事了！陈小姐她在江城第一医院 ICU 抢救，医院刚刚下了病危通知书。你说什么？马上调集直升机去医院。那丫头现在到底怎么样了？我说话！我问你，里面的人能不能救活？难，太难了。失血性休克、急性肾衰竭，
他本来身体就弱，致命伤又太多，除非能请来九州胸外科第一刀的傅明远教授，或许还能有1%的奇迹。人在哪儿？就算把天翻过来，也得给我把人绑来。爸，我上高速了，放心，晚上肯定能赶回龙都陪您过80大寿。你不用回来了。为什么？爸，咱不是说好了吗？国医大院的老院士们今晚都聚齐了给您贺寿呢。贺个屁寿！你现在立刻给我下高速，掉头去江城第一医院救人。救人？爸，您开什么玩笑？我没跟你开玩笑，你不仅要救，还要保证必须把人给我从鬼门关拉回来，不然就别让我这个爹，听懂了吗？是必须。明远，你要救的不是别人，是沈天玉战将留在这世上唯一的血脉。司机，掉头，超速违章我负责，给我用最快速度到江城第一医院。心跳停止，准备出战，快呀！你是傅明远教授？没时间废话了，让我进去。傅教授，如果你能早到10分钟，他实在太虚弱了。不，他的意志力还在，他不想死，给我继续救。傅教授，我们必须面对现实，他的身体已经……我让你们救人听不懂人话吗？除颤仪抽能，立刻！除颤仪准备完毕，拉到最大功率。再来！有了，恢复心跳了，这简直是医学奇迹！手术刀。爸，清寒，一个人撑着很辛苦吧？爸爸是个粗人，没能看着你长大，真的很对不起。爸，我好累，我们要守住咱们的家，他们抢走了我熬了3年给国家做的芯片，把你拿命换来的牌匾砸在泥里。不，你是天才，你研发了国之重器，你比爸爸强100倍。被欺负了不算什么，只要骨头没断，脊梁就得挺直了。爸爸虽然想你，但现在还不是你留在这里的时候。回去吧，外头还有很多人在等你，带着咱们沈家的傲骨活下去。傅教授，丫头她怎么样了？手术奇迹般的成功，清寒小姐很快就能苏醒。只是，这实在太违反医学常理了。什么意思？出什么岔子了？别看她伤成这样，还失血过多，但就在刚刚，她的所有生命体征指标正在以一种恐怖的速度自我修复。这根本不像是一个病弱的女孩该有的恢复力。那像什么？她的细胞活性、神经反应，甚至受损内脏的再生速度都在疯狂飙升。这不仅仅是奇迹，这简直是人类极限意志对身体机能的强行拉扯。她骨子里蕴藏着比钢铁还要坚韧的生命力。丫头醒了，感觉怎么样？奇迹，这简直是医学史上的奇迹！清寒，你不仅能敲代码，你的神经修复速度都比正常人快了3倍，你的意志力硬生生拉着身体机能完成了重塑。好啊，大难不死必有后福，这才是咱们苍龙的傲骨。丫头，你安心养伤。温家那帮畜生，还有他们背后的江月，我们已经布下了天罗地网，一个都跑不掉。丫头，到了九州星海国防学院，就好好学，好好做你的研究。我们几个老家伙还要留在江城和龙都，去处理点大老虎的尾巴。这次报道，我们就不亲自送你了。谢谢钱爷爷，谢谢大都督，你们为清寒做的已经够多了。以后的路，我会自己走。不过，
在离开江城之前，我想先回一趟老家的村子。回老家？你的身体刚恢复。我想回去看看，老家的修缮工程应该已经完工了。我去把爸爸的苍龙牌匾，还有妈妈的那块绝命追思匾，好好擦拭一下，重新挂好。做完这些，我才能安心的去学校。去吧，去跟你的父母道个别。有任何情况，随时拉响警报。爸爸妈妈，秦寒活下来了，芯片也没有丢，以后再也没有人敢欺负我们家了。温朝阳，温朝阳，你干什么？放手！你有病吗？你眼瞎了吗？大白天在街上发什么疯？抓错人了，还不快点撒手！你想讹人是不是？你看清楚，老子叫温子贤，什么温朝阳，老子根本不认识！你他妈再不松手，我报警了！难道真是我太敏感了？还是说……抱歉，认错人了。呸！不好，老柴！温朝阳，我定要让你为此付出血的代价！痛快，真是他妈的爽！那小贱人看见我的时候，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最后还不是被我的一张假证给骗了？他家那刚修好的破屋又被老子给砸了，还有他妈的那块破牌子，我一脚就踩成了2半。行了，瞧你一点出息，辉少大人交代的事儿办好就行。今天不过是给他个警告，等沈清寒去了九州星海国防学院，那里才是为他准备的炼狱。那好妹妹，辉少他能不能也顺便把我爸从里面弄出来？他自从上次伤了那丫头被抓，我就再也联系不上他了。闭嘴！你爸那种蠢货，把老妈都拖下水了，现在还想让辉少费心，杀个小姑娘都弄不死，简直废物！就在特殊监狱里好好待着吧。可我就是想不通，辉少到底为什么非要跟这么个穷丫头过不去？楚老师，楚老师，您说我们今天要去看大玄剑，那我们现在的瀚海战神殿是不是全世界最厉害的呀？是啊，洋洋，咱们九州现在的瀚海战神殿可强大了，但你们要知道，这份强大不是凭空来的，这都是靠着无数瀚海战神殿先烈们用一辈子的心血和牺牲拼出来的。所以，我们今天去参观，不仅是为了看玄剑，更是为了缅怀他们。先烈们的牺牲，我们这个国家，我们每一个人都绝对不能遗忘。不能遗忘，真是可惜。如果真的不能遗忘，那为什么一位为国奉献了一生，为了攻克核动力难关积劳成疾，最终倒在工作岗位上的瀚海战神殿女将领，她死后，她留给亲人的绝命追思匾，却会被几个地痞流氓当成垃圾一样踩成2截，吐上龙潭？你在胡说八道什么？这怎么可能？你是谁？松松啊，怎么了？是上班累了吗？咱俩好不容易一起吃顿饭，你怎么闷闷不乐的？爸，我们瀚海战神殿那些为国牺牲的英雄战将们，是不是都有赚人对接，抚恤金发放到位，魂归故里了？当然啊，
松松，你突然说这个做什么？爸，那些高级将领，特别是做出了巨大贡献的那些，他们的后人真的都被妥善安置了吗？万一，我是说万一，有没有可能遗漏了哪位？比如某位女战将和她的女儿。胡话，简直是胡话！松松，你也是受过高等教育的人，怎会质疑这些？九州怎么可能亏待为国捐躯的战将家属？这是我们军队的根，是我们的魂。别说亏待，稍有怠慢，我们战神殿执法司的电话都会被打爆。你说是谁出言蛊惑的你？别让老子查到他，否则有他好受。爸，你消消气儿，我也是今天偶然听一个少女说的，您别生气。哼，什么少女？我看是国家的蛀虫。你还有她信息吗？我要把她找出来，好好警告一下。当时我忙着安抚孩子们，没能追上去。硬要说，我拍了张照片。不可能，这居然是真的！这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爸，那到底是什么呀？那是用我国第一艘国产玄剑下水式的边角钢材，混合百年沉木打造的，全九州只有一块。那是我瀚海战神殿最高级别的绝密追思匾呢。老秦，是我楚天骄，立刻给我启动最高级别核查，查查我们瀚海战神殿究竟有没有哪位高级女将领的后代流落街头，快查！老楚，查到了，全瀚海战神殿所有的英雄战将档案都很正常，唯独有一份绝密档案，我根本无权过问。谁？是瀚海之母江院守啊！老楚，他的爱人是苍龙战神殿的那位沈天玉，他们夫妻俩当年为了护住绝密资料，把档案封存进了最高保密局。我们根本不知道他们还有一个女儿在外面呢。天哪，我恐怕见到江院守的女儿了。我们瀚海战神殿把恩人的骨血弄丢了。这是我们瀚海战神殿的耻辱，是我们对不起英雄战将，对不起江院守的孩子。竟然有人敢把江院守的追思匾踩断！给我接霍振霞大都督的电话，快！报告大都督，江院守的女儿沈清寒遭遇恶势力迫害，追思匾被毁。目前那伙歹徒仍在外活动，沈清寒已追了过去，下落不明。大都督，会议还在进行。会议？我瀚海战神殿军魂的牌匾被人当垃圾踩，我师妹唯一的血脉生死未卜，你跟我讲开会！传令，镇海号玄剑战斗群取消一切访问计划，5分钟内全员登舰，全速返航。敢动我瀚海战神殿的魂，老子要平了他们！温朝阳，天网恢恢，你们终究还是落到了我手里。磨蹭什么？还不快去开车！哎呀，沈清寒，你怎么会在这里啊？我来讨债。你踩断的不仅是我母亲的牌匾，更是这九州的脊梁。丫头，打这种畜生，别脏了你的手。九州的星辰大海由你父母开创，而你的未来由整个国家为你保驾护航。